明天秀 AI 超级电脑，现在有外资机构喊 NVIDIA 已经上看$1000了，蔡总。好，这个黄仁勋又要出大招，要记住哦。上一次6月嘛，来到台湾的 Computex 哦，你那时候看到黄仁勋把那些 AI 链啊全部买饱买好的话，今年就做这一趟就够了，就已经大赚了啊、哦。那明天呢、啊，注意用台北时间，我讲的是台北时间，明天晚上11点，在洛杉矶，他会出席一个啊。计算机图像顶级大会啊，既然顶级大会一定要请到黄仁勋这种重量的这个大咖啊来演讲，一般认为他会公布辉达独家的一些 AI 的啊产品，所以明天会有新产品啊。一般认为啦，哈、啊，但是假如他讲，也许他讲一个产业的一个前景啊，哦、啊，那为什么我们要注意到这个时间哈、啊？因为明天的晚上，那今天呢、啊、提前这些 AI 给攻到涨停啦、啊。那明天呢？也许呢，有的人会想，我看黄仁勋讲什么，我又留，我可能会留到礼拜三，但也有可能明天礼拜还没有他发表以前就先出货，不一定啦，好看那个情况。那现在外界的猜测比较多的是，晚上有可能发表 B 一百。对 B 一百，因为有一个外资机构啊，叫阿利迪亚啊，这个外资机构呢，哇，他真的很敢喊呢，喊辉达。上个礼拜的收盘是$446啊，喊到1000呢，喊到1000呢，喊到1000呢。哦，当然他有他的理由，我们看一下他的理由哈。他明天他认为他要发表新一代的 AI GPU 是 B100，现在是 A100 嘛，更高阶 B100。好，那明年出货400万台，所以啊，这个数据中心的这个复合成长率85%啊，好，给他1000块。但我告诉所有观众，这一家的外资机构。他的记录是这样，是怎样？2021年1月跑到台湾来喊，就是他，他喊 TSMC 喊台积电喊一千，台积电有史以来最高，所以他是语不惊人死不休的外资机构。嘿，他喊1000，请观众看一下台积电的最高价就出现在2021年1月688，所以一江干化了，但是呢，喊出来那个高价的环指标。哦，这个要注意到以前的历史经验啊、哦。但这个这一场的演讲之前哦，哦，辉达黄仁勋是有准备的。上个礼拜请谁？苹果、皮克斯哦，皮克斯就是那个动画做动画的那家做动画啊、哦。他们成立了一个联盟叫 OpenUSD， 用 AI， 它就让 AI 的晶片呢、啊、更快的在这边运算模拟。我举一个例子哈、哦，我们说黄仁勋的 Q 版出来。那不是有一些 AI 吗？是。本来哈、哦，假如单独辉达的话，它是怎么样来制作这个流程啊、哦？先在工厂模拟，我要生产，先工厂模拟哦，不是真的生产哦。好、哦，然后呢，这个机器人还有各个场景都要把它弄出来，然后呢，你开始啊、哦，把 AI 的影像呢啊模拟出来。这个通常要花几个月啊，这也就是说先纸上模拟就对了啦。对，但是现在有这个联盟，哇，苹果也来，皮克斯也来，大家共同使用这个 AI 的联盟呢，很快的、很迅速的就把这些模拟出来，只需要什么几天？哇，你看这个技术多厉害！但是有人讲说，苹果，哇，有人统计哦，今年第一季，就是那些 AI 都还没有涨的第一季的时候呢，谷歌的话说，微软的话说。一场话说，这一家公司讲了 AI 讲了几次，有人就把它算，哦，60次、80次，他们很重视 AI 啊、哦，所以后来 AI 的股票就开始大涨。但有人讲说，应该苹果是最擅长 AI 的，啊，你怎么都没讲呢？哦，库克这一次动不了，不能让你们看衰了啊、哦。就这上个礼拜的话说就讲，其实我们苹果很早就在研究那个生成式的 AI 啦，而且 AI 在苹果的生态系。各个角度都融入了。我们举几个例子哦，苹果的输入法，就我打字的输入法是 AI 的。比如我打陈慧娟，马上就跳出来，你要打的下一段的文字，知名财经主持人就会出来。现在有吗？现在苹果有这样吗？哎，苹果现在已经有了啊、哦，已经有了。但是我们一般手机、哦、别的系统哈、哦，手机的系统也有这种预测啦。它顶多是预测后面一两个字啦。
啊，有啦，有啦，预测两个字，但是它不会一整段的啦。对，那现在苹果已经研发出可以预测一整段。对的，这个就是 AI。哦，人家一年啊，光一季啊，研发的就是$226亿哦，随便拨一点啊，换个 AI 都可以研究。还有一个哈、哦，模拟的声音，当然你要多念几段的、啊，你不能只有讲两句的，多念几段。模拟好，比如模拟蔡明章的声音，好，然后我用自己的声音去阅读那个什么呀，那个新闻，哦，还有网页用声音来翻页，哦，另外一个我们知道哈，苹果有一个手表是 Apple Watch， 那 Apple Watch 最主要是做你的这个一些健康嘛，哦，它会根据你的运动量、你的心跳、你的甚至你情绪的起伏呢，给你用 AI 苹果给你啊量身定做一个健身的。教练做一个菜单，哇，你这个人呐、啊，可能啊需要多一点蛋白质哦。你的菜单要怎么样哦？然后你的睡眠品质如何控管？这个 AI 的应用就很广啊，很广，而且跟每个使用者息息相关嘛啊、哦，这个健康的这个问题啊、哦。然后呢，哎，现在哈、哦，苹果啊对这个 AI 的伺服器啦、数据中心啦、伺服器啦需求就很大。大家想说，哇，谁接到订单？辉达的订单被伟创接走嘛？对不对？他想，哇，你这个会被谁接走？现在传出来，今天媒体讲说是鸿海集团旗下的工业互联啊，工业互联，而且是独家，独家哦，他没有跟人家 share 这个订单哦，是啊，工业互联盘中一度涨，对，一度涨了6%了，后来可能涨幅有点比较收敛吧，好、哦，而且是在工业互联在越南厂，好、哦，从这个地方来出货。那但是呢，辉达大家很关心的，哈、哦，你这个下一个战场是什么？我们看一下黄仁勋最近有一个大的动作，把那个中国那个小鹏汽车自驾里面的灵魂人物有一个人叫吴兴仲把他挖角、哦、就所以他现在要拼自驾对、哦、那这个吴兴仲的话呢在中国的这个清华大学毕业、啊、就到美国的伊利诺大学、啊、这个博士、哦、而且他有实务经验他在高通工作了十几年所以是整个小鹏汽车是领先中国的汽车嘛在中国50个城市啊，这个全自动的驾驶这个方案都已经出来了。好、哦，但最近闹一个笑话，好、哦，有一个中国的网友 po 一个，就说哈、哦，他现在要这个小鹏汽车的车用软体，但是他先人脸辨识嘛，你这个驾驶的人是谁嘛，哎，分辨出来，但没想到小鹏汽车居然、闹笑话，他车里面没有那个摄像头啊，那怎么办？怎么辨识？欸、跑到那个车外了，哈、哦。车外不是有其他摄像头啊？结果跑出来还用贵的、半贵的，用蝴蝶虾嘛，因为它的镜头很低，外面才有那个镜头嘛。跪着来这个人脸辨识哦，这样好、哦，这个设计真的是也太差了一点啦。百密一疏啊！我觉得不行啦。